黄姚古镇位于广西贺州市昭平县东北部，距离桂林市区200千米。这座方圆3.6千米的古镇发祥于宋朝年间，由于过去镇上以黄姚两姓人口居多，故名黄姚。古镇里多为保存基本完好的明清建筑，著名的景点有古戏台、龙爪榕、门楼、老街、戴龙桥等等。古戏台位于镇口广场，始建于明朝嘉靖三年，是一座单檐榭山顶八柱厅阁式戏台。进入黄姚景区大门，迎面是一棵参天古榕树，因其枝干从半空倒垂而下，仿佛天外神龙伸出的一只龙爪，故而得名龙爪榕。这棵树的树龄850多年，古树龙荫宛如古韵浓厚的风景画。经过古榕树，来到古镇重要门楼之一的一孔之故门楼。该门楼为两层式建筑，下层为门，用于通行，上层为楼，用于守望站岗。在古镇中，这种结构的门楼还有多座，如东门楼、守望楼等。这些门楼大多建于清朝初年，具有极强的防御强人入侵功能。黄姚老街，街道建筑为明清风格，充满古色古香的韵味。老街青石板路铺砌于清朝顺治年间。老街是古镇的商业街，沿街店铺楼坊林立，市场繁荣。街道与街道之间均为丁字路口，寓意人丁兴旺、财源广进。老街上的安乐寺是在清朝初年黄姚民众集资所建的，为了感念平定土著侵袭有功的李道清及其所率官兵。黄姚民居具有岭南建筑特色，群山环抱，姚江绿水扰行，风水极佳。为便于两岸居民通行，在姚江上建有几座石桥。戴龙桥是其中最大的一座阶梯石拱桥，始建于明代万历四年。拱桥如弯月，桥下碧流潺潺，两岸古树成行，风景优美。古镇居民
多以同一姓氏围绕祠堂周围居住。郭氏宗祠始建于清朝乾隆四年，采用霍尔谢山顶式建筑风格，山墙圆弧起翘，形式观貌具有岭南古建筑特色。檐下彩色壁画保存良好。吴氏宗祠始建于明末清初，与郭氏宗祠的建筑风格相似。祠堂内保存了大量的民国壁画。镇上有一口水井叫仙人古井，古井造型独特，由几座方池相连，按水流的方向分为饮水、洗菜、洗衣、洗农具五个井池，从而保障一井多用。井内泉水常年翻涌不及，为古镇居民生活提供稳定水源。利用河水动力加工谷物的水磨坊大石碾。黄姚古镇粉墙黛瓦，街巷幽深，壁画对联，沉淀了千年文化肌理。这里青山如屏，隔挡住都市喧嚣，碧水如镜，映照出悠悠时光。或许这就是无数人追寻的梦中仙居。这里是雷博世界频道，您若喜欢本视频，敬请订阅、点赞并转发给您的亲朋好友，支持雷博做更好的视频节目，谢谢，下次再见。